大家好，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的拉塞偏偏。2017年，一部西班牙神作《看不见的客人》横扫院线，之前在某瓣 TOP 250高居第67位。导演奥利奥尔·保罗将剧作上的巧合和人性的叵测玩弄到极致。今天，保罗带着他的新作卷土重来，那就是高分烧脑悬疑剧《无罪之证》。无罪之罪。关键提示：本剧有好几个案件相互穿插纠缠，存在大量前后呼应的细节，请大家耐心细心观看，不到最后一刻千万不要轻易下结论，因为随着剧情的逐渐深入，站在不同角色的视角，你会得出截然不同的真相。我们的男主小白是一名法律系在读大学生，某天受哥哥大白的邀约来夜店 happy， 酒也喝了，地也蹦了，小白掐指一算，宿舍要关门了，赶紧穿上衣服往外走，却和一个陌生女人阿珍王八绿豆对上了眼，鬼使神差的又回到了夜店，却没注意到不远处有一双眼睛正死死盯着他俩。这个男人叫阿强，和阿珍关系暧昧。阿强找到大白，想让他劝自己的弟弟知难而退，可大白也是个暴脾气，根本不肯退让，话不投机半句多，双方带着手下去夜店外边拉开架势，大战一触即发。小白和阿珍本想去劝架，没想到被人推进人群，随着当事人闯入战局，场面瞬间从你瞅啥升级为试试就试试，两随机捉对厮杀。小白也和一个叫阿伟的小伙扭打在了一起。好听吗？好听就是好头。接了小白的排山倒海，阿伟死了，没错，就是这么快。小白被捉拿归案，阿伟的父母也立刻赶到现场，抱着儿子冰冷的尸体失声痛哭。哎，不对啊，怎么又是你杀了他的儿子？最终，小白因过失杀人罪被判处4年有期徒刑。殊不知，这只是他惨痛人生的起点。这4年间，哥哥已经娶妻生子，但父母也因车祸去世。似乎世界都在往前走，只有他被时间遗忘了。为了应对欲罢牢头的欺凌，小白用举铁锤炼肉体，用学习麻痹神经，终于熬到了刑满释放的一天。出狱后，小白在哥哥大白的律所做助理。某天，在挑案子的时候，意外看到了一张熟悉的面孔——阿莲。这个阿莲是谁呢？服刑期间，小白为了参加父母的葬礼，申请到了一天保释。当晚在酒吧，他就偶遇了命中注定的女人阿莲。两人仿佛久别重逢的老友般相谈甚欢，还安排好了第2天的游玩计划。可小白第2天就回监狱服刑去了。原以为这段姻缘将就此不了了之，没想到月老的红绳打的是死扣，时隔几年又把他俩拉到了一起。小白故意隐瞒了自己的前科，和阿莲再续前缘。工作之余见缝插针，频繁求得其意，关系日渐亲密，终于搬到了一起。哥哥大白的律所蒸蒸日上，小白也从助理升级为合伙人，真正做到了家庭事业双丰收。殊不知幸福是短暂的，一个平平无奇的早晨，哥哥在上班途中突发脑溢血身亡，留下了嫂子和2个孩子。在哥哥的葬礼上，小白深感只有接受真实的自己才能继续前行，于是向阿莲开诚布公，坦白自己曾失手杀过人。没想到阿莲毫不在意。4年后，阿莲怀孕了，夫妻俩喜出望外，但生活总是在你最得意的时候，冷不丁给你来一棒子。小白居然在医院里偶遇了自己当年失手所杀之人阿伟的父亲伟爹，伟爹刚好就是这家医院的医生。一瞬间，恐惧与自责卷土重来，负罪感抑制如复古之躯，只是被小白刻意忽视了。2个月后，小白和阿莲开始张罗买房。正所谓留金子留银子，不如给孩子留房子。站在未来的婚房里，小白感到生活一片光明，然后这道光突然就绿了。万万没想到，阿强和阿珍就住在对面。当时就是因为这俩人，让小白吃了4年牢饭。看样子这俩人已经结婚了，日子过得还挺美。晚上回到家，阿莲告诉小白自己要去柏林出公差。小白趁意将阿强住对门的事告诉了阿莲。阿莲表示房子千万不行咱就换，但小白就相中了那套。这房子离嫂子家很近，2家住的近点，互相都有个照应。正在这时，小白收到了一条短信，有个女人约他去老地方见面。小白偷偷回复，生怕阿莲看见，莫不是小白外面有人了。第2天一早，小白送阿莲去机场，然后拐去了美术馆赴约。此时小白还没注意到，有一双眼睛正在暗中窥探着他。小白的约会对象不是别人，竟是死者阿伟的母亲伟爹的老婆伟妈。原来这些年，小白和伟妈一直保持着联络，出狱后更是每周都见1次面。哥哥去世以后，小白理所当然的接管了律所。会议中，他突然收到了妻子的短信，里面却只有一张陌生男子的自拍。小白有点蒙圈，追问妻子照片里的男人是谁，但阿莲没有回复，而是突然下线了。这下小白更懵了，联想起最近妻子的异常，打电话的时候总躲着自己，和医生窃窃私语，连洗澡都锁门了，是越想越害怕，仿佛听到雨滴落在青草地。会议刚结束，他就给阿莲打电话，但无人接听。小白只好从阿莲的公司那里得到了酒店的电话，却从前台处得知阿莲根本就没有入住酒店，这让小白内心的不安更加强烈。没过多久，阿莲再次发来消息，这回是一段短视频，依次出现了妻子的高跟鞋、裙子，还一顶金色假发。酒店2507号房间的镜面门牌反射出了拍摄者的相貌，正是刚刚照片中的陌生男子。还没等小白反应过来，那边又发来了第3条信息，这次厉害了。视频里的阿莲戴着刚刚的金色假发，只穿一套内衣，正陷入了深深的沉睡，而拍照的男子更是脱得精光，差一点点，我这视频就过不了审了。看他这么爱遛鸟，我们就叫他鸟哥吧。小白赶紧打过去，这回居然接通了。电话那头传来鸟哥低沉的声音：
鸟哥挂断电话，只留小白独自在风中凌乱。刚好扫到不远处的汽车，小白早就发现这辆车在跟踪自己，火蹭的一下就上来了。看来对方并不想杀他，这把空枪算是对小白的最后警告。然而面对警方的询问，小白却故意隐瞒了真相。小白委托私家侦探短发姐一边寻找阿莲，一边查明秃噜强的身份。短发姐查遍了全柏林所有的酒店，都没有查到阿莲的登记记录，说明她根本不在柏林。阿莲的手机关机，无法跟踪定位，小白只好转而求助伟妈。在命运和编剧的安排下，伟妈刚好就在银行工作，有权限查询阿莲的信用卡记录。伟妈提醒小白，阿莲这个人很诡异，得多留个心眼。当晚，小白帮出门约会的嫂子看孩子，再次接到了阿莲的电话。听到阿莲的声音，小白总算松了口气。当小白提议坐明天的飞机去见她时，他又百般推辞。而此时此刻，阿莲正坐在酒店的床上，身边是成堆的现金。鸟哥推门而入，表示他的搭档刚打了电话，一切都准备就绪。看来这不是一次简单的出轨，背后还有更大的阴谋。短发姐的调查有了初步进展，跟踪小白的那辆车是在机场租来的，租车人名叫赛泽，有个犯罪前科。小白从没听过这个名字，可一看照片，这个赛泽不就是鸟哥吗？深夜，伟妈等伟爹睡着以后，给小白打了电话。他查到阿莲那天早晨取走了5万现金，那是他和小白的全部积蓄。后来他在机场打了一辆出租车，看来阿莲压根就没上飞机，此刻还在城里。第二天一早，小白正好撞见约会归来的嫂子，他看着墙上大白的照片，顿时泣不成声。其实不只是小白，嫂子也一样走不出回忆。正在这时，小白接到了鸟哥的电话，鸟哥说30秒以后门铃就会响起，接下来发生的一切小白都必须保密，否则他就把阿莲的舌头割下来。此刻鸟哥就在街对面的车里，小白的一举一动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门外到底是谁？这一切背后有什么阴谋？无罪之罪的第1集就此落下了帷幕。我觉得有必要复盘一下人物关系，省了你们一会儿忘了。男主叫小白，如今是一家律所的老板。他的父母因车祸去世，哥哥也因病去世，只留下了嫂子和俩孩子。小白年轻时误杀了阿伟，之后因为内疚，就给阿伟的妈妈伟妈装儿子。阿伟的爸爸伟爹是一家医院的医生。小白如今的另一半叫阿莲，他疑似出轨了一个叫鸟哥的男人。小白就让私家侦探短发姐帮忙调查。欲知小白的故事后续如何，咱们暂且按下不表，让我们跟随女主角金姐的脚步，从另一个角度揭开真相的面纱。金姐的父亲是一名警察，在她7岁那年饮弹自尽，金姐就被母亲送去了天主教学校，在修女的照料下长大。为了证明自己比父亲更加优秀，金姐在男友的鼓励下勤学苦练，终于也加入了警察队伍。正当她以为自己已经成功的时候，一件突如其来的意外将她打回原形。金姐怀孕了，她没有信心当一个好妈妈，害怕重蹈父亲的覆辙，就向男友隐瞒了怀孕的事实，偷偷流产，并和男友分手了。为了压抑内心的孤独和软弱，金姐也和小白一样，用学习和锻炼转移注意力，枪法和刑侦技术一日千里，成为了部门里最年轻的凶案警探。直到一件案子突然闯进金姐的生活，粗暴地改变了她的一生。案件发生在一家天主教学校，有一名教师坠楼身亡，死亡时间在凌晨1点到2点之间，现场没有任何暴力痕迹，初步判断是自杀。这间学校的校长正是抚养他长大的修女，死者名叫玛利亚，是这家天主教学校的老师，人如其名，平日里就像个圣母，待人和善，信仰虔诚。来这之前当了15年的隐居修女。本案的唯一目击者是一个女学生。案发当晚凌晨1、2点的时候，她和一个男同学偷摸去小屋里切磋棋艺。晚上正打算回房睡觉，突然听到了女人的脚步声。可惜当时光线昏暗，她没看清女人的相貌。金姐很快发现了滑点，玛利亚的遗物里有半张照片，照片里的女子花枝招展，背面则写着3个大字：原谅我。根据自己比对和墨迹分析，照片上的字是玛利亚在几年前写的。找到照片里的女人，或许就能查出玛利亚自杀的原因。没想到这一查吓一跳，照片里的人还没找到，连玛利亚也查无此人。她的名字是假的，身份是假的。这时会有人要问了，兄弟难道没确认过玛利亚的背景关系吗？咱们暂且按下不表。玛利亚坠楼时是脸先着地，整张脸愣是摔成了毕加索风格，根本无法通过相貌确认身份。不过法医也不是全无收获，玛利亚的小腹处纹着阿尼拔3个大字，得亏不是汉尼拔，不然这一屋子的人够呛他吃的。金姐懵了，一个修女身上怎么会有纹身呢？不只是纹身，法医还从尸体里掏出了2头硅胶。玛利亚显然不是修女，而是为了躲避某人假扮修女，隐藏在天主教学校里。金姐根据硅胶的编号查到了一家整形医院，可对方表示这类假体有年头了，档案很可能丢失，又用病人隐私为借口，要求金姐出示法院的授权令。总之就是百般阻挠。可金姐是个暴脾气，你不让我查，我就票查到底。她调出了最近15天由玛利亚接打的电话，委托修女从中挑选出与学校无关的陌生号码，然后就立刻返回案发现场。金姐发现玛利亚的房间里少了一个棉质枕套，没准是被凶手带走了。法医果然在玛利亚的呼吸道里找到了棉质纤维，说明她可能不是自杀，而是先被人活活捂死，再从楼上推下，制造成自杀的假象。法医还费了9牛2虎之力修复了玛利亚的面部，这下他们总算见到了玛利亚的真面目。
除此之外，金姐还在马桶里发现了一个纸团，经过专家还原，纸团里是一串手机号。金姐顺藤摸瓜找到了手机号的主人炮哥。据炮哥说，当晚他在酒吧结识了玛利亚，俩人相约去酒店下象棋。晚上他开车把玛利亚送到了天主教学校附近。临走前，炮哥留下了自己的手机号，希望以后有机会可以来个回头炮啥的。也就是金姐发现了那个纸团。通过比对当晚的监控录像，炮哥的证词基本属实，暂时排除了他的作案嫌疑。无心插柳柳成荫，金姐的同事发现监控里有个蒙面人一路尾随玛利亚进入学校，直到2点10分才再次出现在监控里。而此时玛利亚已经死亡。结合以上线索，我们终于还原出案件全貌。案发当晚，玛利亚匆忙回到学校，女学生听到的脚步声就是下棋归来的玛利亚。回到房间后，玛利亚按照惯例卸妆，做好事前祷告的准备，刚想将炮哥的号码冲走，就听见门口有动静，门居然是敞开的。他关上门，突然发现床上多了半张照片，冷不丁被蒙面人从背后控制住。蒙面人一直询问玛利亚同一个问题：她在哪里？这个她也许就是照片里的女子。见玛利亚不肯说，蒙面人就用枕头捂住她的口鼻，试图用酷刑逼着就范。到底有什么秘密值得玛利亚用生命去守护？一躲就是10几年，咱们暂且不得而知。监控显示，蒙面人在垃圾桶旁摘下手套，扶着路边一辆车吐了一阵。那辆车上肯定有他的指纹。警方根据车牌找到了那辆车，成功提取到蒙面人的指纹。根据指纹显示，蒙面人没有任何前科，无法通过指纹确认他的身份。金姐的一系列行动惊动了特殊犯罪科，就是他们在阻挠金姐的调查。科长派西叔和小胡子暗中跟踪金姐，二人来到法医实验室，要求对方交出玛利亚的尸体，本案将由他们全权接管。还仔细检查了玛利亚的随身物品，似乎在找什么东西。与此同时，兄弟也查到，案发2天前，玛利亚曾和一个陌生号码通过话。金姐找到了号码所属地址，按响了命运的门铃，可半天都没人应门。第2节讲完了，大家可以把闭环打到公屏上。面对金姐的询问，小白和嫂子表示没见过账面上的秋菊，也根本不认识什么玛利亚，更别提给她打电话了。可2天前，确实有人用嫂子家的座机给玛利亚打过电话，通话持续了6分钟，可以排除孩子打错电话的可能。那么，唯一有可能给玛利亚打电话的，就只有孩子们的家教。金姐只好将调查方向调转到家教身上。好，金姐的故事咱们一放，继续回看男主小白。金姐刚走，小白就再次接到了鸟哥的电话。鸟哥警告小白不要再联系阿莲，说完就打算离开。小白非但没拦住鸟哥，还惊动了住在附近的阿强。得知小白要买对面的房子，阿强人都傻了，还以为小白是来寻仇的。赶紧通过警局里的熟人找到金姐，将小白过日杀人的前科都抖了出来。他说小白是个撒谎成性的杀人犯。金姐刚走，他就追着一辆车跑。阿强通过警方熟人调查了车牌号，发现和先前撞伤小白的是同一辆。目击者称，当时有个秃头下车，拿枪指着小白，但小白的警方隐瞒了此事，所以他的话一个字儿都不能信。似乎是为了印证阿强的指控，家教的证词也表明小白在撒谎。和玛利亚通话那天，他翘班复习期末考试去了，所有同学和老师都能作证。为了保住家教的工作，他和小白创造一切，让小白带他照顾孩子们。难道电话真是小白打的吗？金姐派卷毛从小白服刑的监狱调取他的指纹，和记录上发现的蒙面人指纹进行比对，如果指纹一样，就算中奖。除此之外，卷毛在调查中意外发现，小白出狱以后，一直和阿伟的母亲伟妈保持着联系，或许伟妈能提供一些线索。另一边，小白也没放弃寻找真相。私家侦探短发姐根据阿莲付的车费，算出了机场和酒店之间的距离，从而锁定了10几家酒店，又通过2507的房间号筛选出了其中的8家。可经过逐一询问，都没有叫鸟哥或者阿莲的人订房。短发姐猜测订房的人是秃头强，所以接下来的调查重点就是确认秃头强的身份。说着，他打开了阿莲的电脑，种种迹象表明阿莲对小白有所隐瞒，他最近的活动或许能对调查有所帮助。果不其然，短发姐发现阿莲搜索过一个退休警察的名字，看过他的照片，小白大惊失色。没错，这个退休警察正是那天开车撞他的秃头强。小白一时难以接受，去厕所洗把脸冷静一下，突然发现镜子上缺了颗螺丝。再联系出差前一晚阿莲洗澡锁门的一场举动，这面镜子背后或许藏着什么秘密。小白卸下镜子，墙壁上赫然出现一个窟窿，里面居然有一把手枪。嗨，我还以为是2次元入口呢。正当小白和短发姐为这把枪的来历争论不休时，门铃响了，门外的人又是金姐。不久前，她对伟妈和伟爹展开问询，伟妈表示自己已经原谅了小白，把他当亲儿子看待，但伟爹却嗤之以鼻，听着小白再次深陷命案。伟爹表示他早就看出小白是个擅长蛊惑人心的杀人魔。我表示非常赞同，你看他在看不见的客人里装得多无辜啊！小白刚进监狱那会儿，还祈求老两口的原谅，各种道歉，各种哭。可没过多久，他在监狱的室友大壮就离奇死亡，脖子都被人拧断了。尽管监狱方认定是意外，但伟爹笃信人就是小白杀的，不信可以去问他的狱友们。金姐找到小白在监狱的一个室友，得知小白刚入狱那会儿就经常被大壮欺负，但他并没有屈服，而是偷摸锻炼举铁。小白秃了也变强了。当晚，狱友看到大壮离开了牢房，随后在不远处爆发出一阵怒吼，紧接着是重物坠地的声音。向外看去，大壮已经倒在了血泊中，而小白就藏在楼梯旁的阴影里，
真相只有一个，是小白把大壮推下了楼梯。不仅如此，狱友居然还认识玛利亚，监狱里的所有人都认识她，因为玛利亚的男友阿尼拔曾经被判罚6个月监禁，恰巧就关在这里。没准小白就是在这里认识了玛利亚。难怪玛利亚身上会有阿尼拔这个名字的纹身。阿尼拔是一家退伍俱乐部的老板，也是个重要角色。为了方便我念，也方便你们记，就他托老板好了。金姐找到小白，将所有线索和盘托出，却被短发姐粗暴地赶走了。金姐吃了闭门羹，只好先拿着证据向上司汇报。如今万事俱备，真相近在眼前，只要等指纹鉴定结果出来，就能证明小白是不是杀害玛利亚的蒙面人。上司却叹了口气，特殊犯罪科的科长灭绝师太亲自打来电话，警告他们不要插手。此时，玛利亚的尸体已经被送上了飞机。灭绝师太亲临现场，再三叮嘱西叔和小胡子，务必赶在所有人之前拿到玛利亚藏匿的录像带。看来就是这卷录像带给他招来了杀身之祸。小猫查到短发姐曾因为黑客行为被指控，却在大白的帮助下脱罪。短发姐通过在警方的线人查出举报小白的人就是阿强。得知这个消息，新仇旧恨一起涌上小白心头，立即驾车赶到了阿强家门口，正好遇到了阿强和阿珍。小白愤然离去，阿强则悄悄收起被小白摔在地上的水瓶，这上头可有小白的指纹，阿强肯定没憋什么好屁。另一边，伟廉正看着阿伟的录像，暗自神伤。当然就是他怂恿儿子去酒吧参加毕业酒会，他始终无法原谅自己，更别提小白这个罪魁祸首了。与此同时，西叔和小胡子找到修女，表示本案由他们接手，希望修女交出玛利亚的所有遗物。其中有一个信封，玛利亚称它为生命的保障，里面是一把银行保险柜的钥匙。午夜时分，本该是万籁俱寂，却有无伙人无法入眠。伟爹看着阿伟的照片，泪流满面，掏出手枪打算引弹自尽，可最终还是没有勇气扣下扳机。西叔和小胡子在银行主管的带领下，用玛利亚的钥匙打开了保险柜，可没想到里面还有一道锁。阿强深夜造访金姐，他通过警局的线人得知金姐在找小白的指纹，便送来了沾有小白指纹的水瓶，希望金姐早日捉拿小白归案。可指纹比对的结果让金姐大失所望，小白的指纹和汽车上的指纹并不匹配，蒙面人另有其人。好在天无绝人之路，金姐紧接着收到了来自英国警方的指纹报告，车上的指纹来自一名退休警察，照着开车撞小白的秃头强。接下来的首要目标就是找到秃头强，他们也真的很快就找到了秃头强的尸体。秃头强已经被枪杀，死在了那辆租来的车里。与此同时，短发姐运用黑客技术，也在一家酒店的监控画面里发现了秃头强和鸟哥的踪迹。小白把枪放回镜子后边，然后跟着短发姐赶到了监控里的酒店，开启和短发姐的通话，然后独自前往2507号房间。鸟哥开门放小白进屋，显然没安好心。在车里待命的短发姐很快就听到小白被电击枪放倒的声音，当时就掏枪上楼，威胁保安打开房门。没想到鸟哥和小白都不见踪影，地面上有一滩血迹，隔间里传来了呼救声。没错，咱们即将开启鸟哥的视角，又要出现一大堆新角色了，大家认真做好笔记。几分钟前，鸟哥正在看偏偏悬疑社打发时间，熄灭了烟，说起从前。鸟哥的经历和小白非常相似，因打架斗殴入狱3年，出狱后经表弟介绍当上了议员的保镖。10年前，鸟哥改行去脱衣舞俱乐部干保安，平日里做些打架斗殴、处理尸体之类的脏活，深受托老板的青睐，还和玛利亚有过几次奇异较量。可惜好景不长，俱乐部里发生了一起命案，有一名叫冬梅的脱衣舞娘被人杀害。大家记住这个叫冬梅的，姓不姓马我不知道，反正是个重要角色。玛利亚卷款跑路，不知所踪。当时负责办理此案的正是警察秃头强。10年后，秃头强再次找到鸟哥，让他去寻找玛利亚。至于他为什么要绑架阿莲，暂时还没到揭底的时候，因为小白来了。鸟哥放倒小白，将阿莲锁进隔间，还给某个神秘人打了电话，赶在短发姐破门而入之前，带上5万现金，从安全梯逃出酒店。小白强撑着追了出去，短发姐就是阿莲，两人也向着鸟哥逃跑的方向追去，很快赶上了重伤的小白。阿莲陪小白去医院抢救，短发姐则因为持枪威胁他人被警方带走。另一边，金姐的调查也有了新进展。秃头强开的车是一个叫鸟哥的人从机场租的，秃头强的配枪不翼而飞，很有可能是被凶手拿走了。他兜里还有一张酒店收据。金姐赶到收据上的酒店，刚好和送小白的救护车擦肩而过，却没发现特殊犯罪科的西叔等人也在暗中观察和监听他。金姐从警员口中得知2507房间发生了一切，当听到小白的名字时，整个人都懵了，这里头咋又有小白的事儿？不仅如此，金姐还在酒店楼下发现了短发姐的车，看到车里的调查档案，金姐坚信小白肯定和玛利亚遇害案有着千丝万缕的关联。警方在酒店附近的地下通道里找到了鸟哥的尸体，没错，鸟哥也死了。那5万现金已经不翼而飞，却多了那把秃噜强丢失的手枪。金姐理所当然的将这件命案也算到了小白的头上，她立刻领了警员，先把小白控制住。而此时，经过紧急抢救，小白醒了，但没完全醒，还得做一系列检查。期间，阿莲收到了一条短信，约他明天11点去隔壁市的人民广场见。这一切都被小白看在眼里，他不再信任阿莲，迫切希望知道一切的真相。好不容易等到两人独处的机会，问题如连珠炮般接二连三。可还没等阿莲回答，二人就被秃噜强和鸟哥死于非命的消息打断。
阿莲暗叫一声不好，带着小白赶紧开溜，显然又显得和警员擦肩而过，打车逃离了医院。从交通广播中得知了案件进展，一方唱罢一方登场，金姐又将矛头转向了短发姐，将大部分线索都开诚布公。小白委托短发姐调查的2个人，一个可能和阿莲有染，另一个或许就是杀害玛利亚的凶手。与此同时，秃噜强案的报告新鲜出炉，现场勘验显示，秃噜强的车门没有被破坏的痕迹，说明凶手是秃噜强熟悉的人。但到测试结果表明，杀害秃噜强和鸟哥的武器都是秃噜强自己的配枪，凶手肯定也是同一个人。警方在扳机上找到了半枚指纹，但修复难度极大。侦破稳步进行，西叔和小胡子却突然找上门来，威胁金姐不要继续查下去。可真相近在眼前，金姐岂能放弃？西叔拗不过，只好破例让金姐加入调查，还主动提供了玛利亚的信息。咱们再来看看玛利亚的视角。玛利亚在成为玛利亚之前，是脱衣舞俱乐部的头牌女郎春兰，靠出卖肉体为生。不过为了方便大家记忆，我们还是先叫她玛利亚好了。生活中，玛利亚和闺蜜秋菊相依为命，工作也乐在其中。后来还被俱乐部老板托老板看中，很快从员工升级为老板娘。她的工作是帮托老板招募新人，其中大部分是外国人，甚至有不少未成年人，他们的护照都扣在了托老板手里。玛利亚和托老板的感情日渐升温，还在腹部纹上了托老板的名字，以宣告忠贞。即便托老板因贩毒被判6个月监禁，玛利亚依然不离不弃，帮他打理俱乐部的生意。托老板野心极大，开始为 VIP 客户提供一项全新业务。该业务有2大卖点：第一，客户都戴着面具，保证全程匿名；第二，供他们发现受益的女孩清一色全都是未成年人，客户可以对他们为所欲为。这项服务吸引了大批高官名人，不料托老板透露了服务的全过程，用录像带敲诈这些客户，从中获得巨额利润和权利。他派出自己的得力干将负责管理，第一任管理叫夏竹，但没干多久就神秘失踪了。最终管理团队形成了秋菊、冬梅和表姐3人小组。突然出现的新名字有点多，咱们画个图好好记一记。脱衣舞俱乐部的老板就是托老板，手底下有不少脱衣舞娘，其中的头牌春兰升级为老板娘，也就是后来的玛利亚。夏竹神秘失踪，秋菊是春兰的闺蜜，也就是那半张照片上的女人。冬梅则是我之前提过的秃噜强负责处理的命案受害者，就是她的死揭露了托老板罪恶交易的冰山一角。除了春夏秋冬之外，还有个表姐是托老板敲诈业务的主要负责人。捋清楚人物关系，咱们接着往下看。托老板的生意很快惊动了特殊犯罪科，有当时还不是很稀疏的西叔负责瓦解托老板的内部网络。为了搜集证据，西叔和玛利亚做交易，但玛利亚很快就撕毁协议，告诉托老板他被盯上了，打算一起远走高飞。根据西叔推测，冬梅其实是因为窥见了托老板的录像带，才被托老板残忍杀害。表姐目睹了一切，为了保命偷偷溜走，托老板和玛利亚也就此消失。后来特殊犯罪科找了好多年都没有找到，当时只有倒霉蛋秋菊还留在俱乐部，他把录像带的事告诉了负责此案的秃噜强。当然了，以上内容都是西叔的猜测。后来我们知道，玛利亚来到天主教学校，花重金收买了修女，获得了玛利亚的假身份。这2人已经遇害，凶手的目标可能也是录像带。当务之急是抢先找到另一把钥匙，将录像带交给特殊犯罪科科长，而钥匙可能就在托老板手里，但他现在不知所踪。金姐聪明的脑瓜一转，想到了小白，他和托老板蹲过同一个监狱，在玛利亚死前和他通过电话，还和秃秃强、鸟哥都有联系，也许他知道钥匙的下落。事不宜迟，金姐和西叔亲自带队，6门撬锁一气呵成，但屋里却空无一人。小白和阿莲不会蠢到自投罗网，这会儿他们在小白嫂子家，嫂子出门约会，孩子参加派对，家里刚好没人。看到自己家监控里乌泱泱的警察，小白的心顿时凉了半截。他打给嫂子，请他无论看到什么都一定要相信他。果不其然，嫂子打开电视，铺天盖地都是小白深陷命案的新闻。阿莲打算带着小白继续逃跑，可这回小白不干了，不把事情说清楚，他哪都不去。原来案发2天前，家教翘班，小白也忙于工作，所以过来照顾孩子的人其实是阿莲。那通电话也是阿莲打的，小白纯属背锅侠，现在才想知道所有真相。而当阿莲得知了玛利亚的死讯，表情突变，难道他俩是认识的？花开2朵，金姐之前曾联系过秃噜强的妻子，让他检查秃噜强的私人物品，发现秃噜强竟然在调查某件陈年旧案。书房里有个上锁的抽屉，里面正是冬梅案的资料，也曾侧面印证了西叔的猜测。秃噜强一直在调查冬梅之死，可奇怪的是，档案中有大量尸检照片，尤其是被人打烂的面部，还特意标注冬梅患有雄激素不敏症。金姐和西叔2脸蒙圈，好在西叔知道谁能提供线索，于是带着金姐找到了一位俱乐部的老客户。老客户这些年来一直和秃噜强保持着联系，他向众人解释道，所谓的雄激素不敏症意味着冬梅有 XY 染色体，身体有一部分是男人。当年在夜总会，他和秋菊是配合默契的搭档，说着就翻找起冬梅和秋菊的合影。以上就是西班牙悬疑剧《无罪之罪》前4集的全部内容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了个拜。大家好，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的拉斯加偏偏。今天我们继续来讲西班牙高分悬疑神导剧《无罪之罪》。哎，这回念对了。按照国际惯例，先来一段前情提要。
男主角小白因过失杀人入狱4年，出狱后成了一名律师，和一个叫阿莲的美女喜结良缘。某天，阿莲离奇失踪，疑似被人绑架，小白也遭到了死亡威胁。经过千难万险，两人终于重逢。可小白却发现妻子阿莲和另一起修女坠楼案有关。得知修女玛利亚的死讯，阿莲悲痛欲绝，终于决定不装了，向小白摊牌了。阿莲出生在墨西哥贫民窟，她不知道自己的爸爸是谁，妈妈也在她5岁那年因吸毒过量而死。阿莲被安排住进了孤儿院。可他得到的却不是关怀，而是其他孩子的霸凌。只有一位西班牙表亲隔三差五寄来明信片，明信片上的西班牙风景是他唯一的精神寄托。10几年后，阿莲逃出孤儿院，只身远赴西班牙投奔表亲。可给他寄明信片的表亲却搬家了，身无分文的阿莲只能流落街头。2年后，阿莲被警察逮捕，本以为自己会被驱逐出境，没想到迎接他的是被遣返痛苦百倍的人间炼狱。脱衣舞俱乐部老板托老板从警察手里把阿莲接走，在托老板的花言巧语和威逼利诱之下，阿莲成了他的奴隶，蜕变为脱衣舞娘冬梅。好在有同为脱衣舞娘的秋菊给了他从未体验过的关爱，教会他如何在逆境中生存。直到那一天，阿莲遇见了命中注定的那个男人。小白有点蒙圈，本以为自己被绿是正在进行时，没想到是过去完成时。可小白除了原谅，又能做什么呢？毕竟当初阿莲也毫不犹豫地接纳了有杀人前科的自己，那次约会同时拯救了2个孤独的灵魂。小白有些疑惑，阿莲是如何从托老板手里逃出来的呢？这还得从托老板利用未成年少女开展 VIP 业务谈起。他安排手下心腹代为管理，分别是宽额头的夏竹、齐刘海打鼻环的秋菊，当然还是冬梅的阿莲，以及托老板的情妇春兰，也就是后来躲进教会学校被迫跳楼自杀的玛利亚。为了统一画风，本期我们就她春兰好了。这几个人长相各有特色，应该还挺好认的吧？分不清的把我是脸盲打在弹幕里。看过上期视频的小伙伴应该发现，关于托老板的管理团队，阿莲和西叔的说法有些细节不一样，这是个伏笔，最后要考。托老板的生意越做越大，衣冠禽兽们蜂拥而至，其中有一头喜欢卡卡尼关节的禽兽尤为暴虐。夏竹不忍看到女孩被他摧残，甚至提出用自己代替。可这头禽兽独爱未成年，隔间里传来女孩的惨叫，不一会儿，遍体鳞伤的女孩逃了出来。愤怒的夏竹独自闯入了隔间查看情况，可惜他低估了禽兽的兽性。等打开隔间大门，夏竹早就凉透了。他这次没激起半点波澜，托老板派鸟哥处理掉他的尸体，然后很快就挑选了表姐代替了夏竹。托老板的冷酷激起了秋菊的反抗。为了尊严，他站了出来，高举起义的大旗，却被托老板残酷镇压。在他的地盘上不存在人权和尊严，要不是春兰拦着，加上秋菊还有点利用价值，托老板当场就让他知道什么叫菊花残满地伤。新来的表姐不以为意，觉得他们纯属自讨苦吃。春兰、秋菊和冬梅痛苦万分，看着夏竹的遗物，回忆起点滴过往，不禁潸然泪下。他们发誓一定要让托老板付出代价。说着，秋菊从桌子下面掏出把枪，就是上期小白从镜子后面发现的那一把。原来秋菊瞒着托老板藏了不少私房钱，这把枪就是用私房钱买的。他打算再攒个几年，姐妹几个一起远走高飞。几年过去了，托老板就算再傻，也发现有人在做假账。好在春兰在他身边，帮姐妹们隐瞒了真相。可随着时间推移，表姐渐渐取代了春兰的位置，还向托老板告发了秋菊和冬梅。几年的积蓄被托老板一扫而光，也少不了一顿皮肉之苦，肉体和精神双重受挫。秋菊和冬梅被打回原形，成了失去希望的行尸走肉。小姐妹遭受痛苦折磨，加上托老板的移情别恋，让春兰彻底绝望，于是制定了逃离托老板的计划。春兰知道托老板有一保险箱的录像带，里面全都是 VIP 客户的受刑，他以此要挟客户从中牟利。其中最有价值的当属编号27的客人，也就是当年杀害夏竹的禽兽。这个人权势滔天，轻易就能颠覆托老板的事业。春兰知道保险箱密码，秋菊那天要出门接客，无法参与行动。冬梅自告奋勇，负责引走托老板，好让春兰偷出录像带，用他胁迫托老板换取宝贵的自由。计划进行的非常顺利。托老板发现27号录像带不翼而飞，第一时间想到了表姐，他能亲眼看到托老板把录像带装进保险柜。托老板怒急攻心，压根不听表姐解释，上去就是一顿组合拳。春兰和冬梅带着录像带进来，被惨状惊得2脸蒙圈。看到冬梅手里的枪，托老板也懵了。看看表姐遭到教育打击的尸体，再看看春兰手里的录像带，场面一度非常尴尬。春兰让托老板用护照和10万现金来换27号录像带，托老板假装配合，却趁机掏枪挟持了春兰。争斗过程中，冬梅为救春兰，将托老板乱枪击毙。可眼下这烂摊子要如何处理呢？春兰灵机一动，调换了冬梅和表姐的衣服，还把冬梅的护照塞进了表姐的兜里，造成冬梅遇害的假象。从此世上再无冬梅，只有自由的阿莲。二人将托老板沉尸海底。春兰替换了冬梅和表姐的私人物品，以防警察化验 DNA， 然后带着护照、现金和录像带远走高飞。临走前，春兰还给秋菊留言，谎称计划出了纰漏，冬梅被托老板杀害。托老板和表姐向警方告发他，连夜带着春兰跑路了，只留下一张和秋菊的合影。真不是他们不讲义气，主要是事情紧急，再拖下去谁都走不了。况且托老板已死，没人再压迫秋菊，同时他们还需要有个信得过的人留下。向警察指认那具女尸就是冬梅，让轨迹看上去更加真实可信。
负责调查本案的秃噜强果然上了当，一直在追查不在人世的托老板。春兰和冬梅已经来到巴塞罗那一所教会学校隐居，他们把录像带存进银行，一人保管其中一把钥匙。这些录像带就是他们的保命神器。教会的修女和春兰的父母认识，于是春兰就化身为教会老师玛利亚，冬梅则成为阿莲，和小白再续前缘，将射杀托老板的枪和钥匙都封存在镜子后面。这些年来，他们从未断绝过来往，每周一都会在动物园碰头，分享彼此崭新的人生。但录像带上拍到的客人肯定会想尽一些办法阻止录像带被泄露出去，春兰就是因此遇害。手机铃声突然响起，打断了阿莲的回忆。原来是私家侦探短发姐，她说自己刚被放出来，问清了小白的位置，再三叮嘱他一定要关机，别用信用卡，随后就挂断了电话。被他这么一打岔，小白从这段荡气回肠的经历中抽身，转念一想，不对啊，阿莲为啥要谎称去柏林呢？阿莲犹豫半天，说出了答案，原来她还有个女儿叫小宝。阿莲在俱乐部工作时不慎意外怀孕，托老板逼她生下了孩子。为了给小宝一个健康的环境，阿莲忍痛将她送走，通过教会学校的关系交给一对普通夫妇领养。她和小宝分别有一个成对的挂坠，用于将来母女相认。上次和小白看婚房时，他接到的并不是工作电话，对方称小宝出事了，叫阿莲勒索5万欧元。阿莲只好带着所有积蓄来到酒店2507号房间。当看到俱乐部曾经的保安兼打手鸟哥时，阿莲明白罪恶的过去终于找上门了。原来小宝的养父母雇佣秃噜强去寻找小宝的生母，秃噜强一路找到了当年的俱乐部女士身上，发现那具女尸患有雄激素不敏症，根本无法生育。咱们作为观众自然知道，这具尸体压根就不是冬梅，而是表姐。真正的冬梅，也就是阿莲，是可以怀孕的。秃噜强脑筋一顿急转弯，终于想通了其中的弯弯绕绕。而他之所以能查到阿莲，是因为小宝居然和阿莲长得一模一样，不得不感慨基因的神奇。两人还拿出了小宝的吊坠，这下可由不得阿莲不信了。二人告诉阿莲，小宝患有先天性肾病，急需重金换肾。阿莲交出现金，然后就被下药迷晕了。听完这些，小白都快气没了，说阿莲可能被骗了。他们是如何找到你的？如果只是要手术费，那些视频又是怎么回事？阿莲说不会啊，他刚收到小宝养父的短信，约他明晚11点去隔壁市人民广场见面，然后心里咯噔一下。当年他和春兰抛尸的时候，托老板还没死透，难道他想方设法活了下来？这一切都是他布下的局吗？正在这时，窗外突然警铃大作，刚好赶到现场打算带小白跑路的嫂子稀里糊涂的被当场逮捕。原来短发姐已经辩解，刚刚的电话就是她在警方示意下打的。小白和阿莲近在眼前，西叔居然卸磨杀驴，将金姐赶出了团队。关键时刻，阿莲做出了极为惊人的决定，她放小白从后门偷邻居的车离开，去隔壁市带他赴约，然后独自出去自首。身居高位，性情暴虐，有捏指关节的习惯。万万没想到，27号客人居然就是西叔。他原本是偷师犯罪科派到脱衣舞俱乐部的卧底，和川兰达成了合作关系，暗中收集情报。可生性好色的西叔却知法犯法，很快将任务抛诸脑后，还故意向组织传达错误信息，以延长他的卧底生活，甚至成为了俱乐部的 VIP。直到他失手杀害了下厨，还遭到托老板敲诈勒索。西叔索性亮明身份，逼托老板交出录像带。没想到交易当晚，托老板就和春兰一起神秘失踪了。西叔怀疑春兰违背了约定，和托老板带着录像带跑路了，可找了好几年都没有头绪。本以为事情就此尘埃落定，没想到警方突然传来了春兰的死讯，又把西叔拉回到不安当中。他以职务之便四处寻找录像带的下落，赶走金姐也是怕节外生枝，终于好不容易抓到了阿莲。西叔坚信，除了托老板之外，没人知道他就是27号客人。小旭就扮演偷师犯罪科科员的角色，反过来勒索被逮捕的阿莲，声称自己知道阿莲的过去，不想他抖出去，就带自己和助手小胡子学在家里。阿莲只好照做。阿莲在家里，双方剑拔弩张。西叔开门见山，表示自己的目标就是录像带，向阿莲索要另一把钥匙，只要得到自己想要的，可以不过问阿莲的过去。但阿莲不乐意，在知道事情的来龙去脉之前，他一个字都不会说。助手小胡子只好给他解释，杀害玛利亚的凶手是秃噜强，但他不知道秃噜强的幕后老板是谁，也不知道托老板是否还活着。小白几年前意外杀人坐过牢，又誓言在狱中杀害狱友大壮。前几天秃噜强撞了他，表哥揍了他，然后他俩就先后嗝屁。最关键的一点是，小白和托老板曾经是狱友，如果幕后黑手是托老板，那小白很可能也参与其中，杀害秃噜强和鸟哥纯属黑吃黑。这下阿莲动摇了，他犹豫再三，决定和西叔做个交易，用钥匙换取他和小白的豁免权。西叔将钥匙交给小胡子，由他去银行取出录像带，自己则留下来盯着阿莲。小胡子顺利拿到了录像带。得知这个消息，西叔让他带着录像带会合，然后立刻向顶头上司命运师太汇报，谎称保险柜是空的。还可以提到小白不是去向，暗示录像带在小白手里，来了一招祸水东引。此时小白的通缉令铺天盖地，他唯一信任的嫂子已经被捕，不得已小白只好打电话向伟妈求助，希望借他的车去隔壁市赴约。没想到伟爹突然出现，打断了这通求救电话，还报警举报小白，对他可谓恨之入骨。小白只好铤而走险，戴着个墨镜就出现在机场，买了一张去隔壁市的机票。
更离谱的是，小白企图假装成一对母子的家人混过安检，登上了去隔壁马拉加市的飞机。不过飞机起飞后，被他利用的母亲看到了通缉令，立刻向警方举报。小白前往马拉加的消息很快传到了特殊犯罪科。另一边，金姐始终觉得案件有蹊跷，一切都指向了阿莲的过去。小白似乎只是个被推到台前的工具人，于是转而调查大壮监狱坠亡案。他先找到了伟妈，伟妈表示自己和小白相处多年，认为小白就像他儿子阿伟一样单纯善良，根本不可能故意杀人。随后，金姐又来到小白附近的监狱，询问监狱长当年的真相。监狱长依稀记得小白总是独来独往，看上去老实巴交。从档案上看，没有任何证据证明是小白杀害了大壮，而狱友对小白的指控只是为了博取名声罢了。金姐刚要离开监狱，突然接到了修女的电话，让她赶紧去趟教会学校。2个月前，阿莲的女儿小宝突然出现在修女面前，原来她发现自己是被领养的，通过领养文件找上门来。修女误以为冬梅已死，只好告诉她生母的死讯。今天一早，修女收到了一封信，春兰生前委托公证处保管，万一她遭遇不测，再寄给修女。信封上赫然写着阿莲的名字，里面到底是什么呢？另一边，西叔正在阿莲家里专心致志的观看对小白狱友的采访，看得入迷，竟下意识的捏指关节，正好被阿莲看见了。他瞬间意识到，眼前的西叔就是27号客人。阿莲赶紧冲进厕所，反锁木门，打开镜子，取出手枪，结果动静太大，惊动了外面的西叔。西叔拿起枪，步步逼近，双方隔着薄薄的木门持枪对峙。关键时刻，来回合的小胡子打破了僵局。阿莲和西叔各自辩解，极力争取小胡子这颗足以打破平衡的砝码。最终，小胡子听从阿莲的建议，打开手提箱，打算播放27号录像带。如果西叔心里没鬼，看一眼也无所谓。枪声惊动了街坊邻居，警察随时可能赶到。西叔可以带着录像带一走了之，但他怕阿莲突然开枪。阿莲同样也信不过西叔，他一链子作用下，双方再度交火。这里有个槽点，阿莲的手枪是瓦尔特 BBK 型手枪，弹容量只有7发，但他居然能连开11枪，这就有点离谱了。最终，阿莲带着录像带破窗而出，抢了一辆车，逃之夭夭。西叔紧随其后，却被巴塞罗那那糟糕的路况拉了胯，居然让阿莲逃了。不过，偷了犯罪科手段高超，西叔很快就监听到了阿莲的手机。阿莲一边逃跑一边报警，联系到了金姐，将刚刚发生的一切细数告知。他现在急需金姐的帮助，可还没等他说出会面地点，信号就被西叔用高科技手段切断了。西叔一边追踪阿莲，一边给灭绝师太汇报情况，说阿莲杀害了小胡子，然后带着录像带逃跑了。其实只要做个当的比对，西叔的谎言就不攻自破。不过情况紧急，也管不了那么多了。西叔把阿莲的车牌号告诉灭绝师太，请他帮忙跟踪，顺便对警方施压。金姐刚赶到案发现场，就接到了灭绝师太的威胁电话。与此同时，特殊犯罪科也查到了阿莲的位置。然而等西叔赶到，阿莲已经混进了隔壁马拉加市的货车，打算去赴小宝养父的约，顺便和提前动身的小白碰头。西叔驾车穷追不舍，从灭绝师太那得知，小白刚降落在马拉加机场，就被跟红多时的警察当场逮捕。西叔灵机一动，要亲自带小白去见阿莲。3小时后，阿莲提前1个小时抵达了约定地点——人民广场的一家脱衣舞俱乐部。他将录像带和枪寄存在前台，可奇怪的是，并没有人在等他。正当阿莲疑惑之时，一道熟悉的身影出现在了舞台上，正是改头换面的秋菊。万万没想到，姐妹俩会在这种场合以这样的方式重逢，就像当年第一次相遇时一样突然。秋菊虽然身处魔窟，心里却总有一股反抗的劲儿。她第一次见阿莲，仿佛从她的身上看到了过去的自己，从此尽心尽力保护阿莲。当年玛利亚和阿莲带着录像带一走了之，可害惨了剩下的秋菊。她以为自己的好姐妹冬梅死了，生活中唯一的光也熄灭了，精神严重受创的同时，还要遭受西叔的严刑拷打。秋菊好不容易熬到西叔放弃，想要改头换面走上正道，却处处碰壁，不得已重操旧业。到冬梅的墓前和姐妹说说心里话，这是她聊以慰藉的唯一渠道。重逢固然令人欣喜，但既然约阿莲的人不是秋菊，那会是谁呢？为了安全起见，秋菊邀请阿莲去他家里避避。临走前，阿莲还给小白留了条口信，让他去秋菊家里会合。可惜此时小白已经被机场警方控制，西叔也在赶来的路上。姐妹重逢总有说不完的话。秋菊给阿莲泡了杯茶，听说阿莲是为了女儿小宝才以身犯险，独自来赴约。秋菊愣住了，说小宝来找过他。原来当初小宝得知妈妈的死讯，并没有直接回养父母身边，而通过目前的合影，设法找到了秋菊，想要知道更多关于生母的信息。阿莲眉头紧皱，既然小宝以为自己死了，养父母全程都没出现，那杜德强那套小宝要钱治病的说辞很可能是个圈套。幕后黑手难道是托老板？为了验证阿莲的猜测，秋菊提议给那个所谓的养父打回去，可阿莲的手机被西叔锁死，秋菊就用自己的手机打。刚好阿莲的手机电量低，他担心手机突然断电关机，就把号码写在了纸上。秋菊拨通电话，对方却占线，线索就此中断。另一边，特侦犯罪科要求金姐交出所有档案，不再插手此案。即便真相近在眼前，只要查一下弹道，就能确认西叔究竟是不是杀害小胡子的凶手。可上次为了保住金姐的前途，死死拦住他。金姐这小暴脾气，直接上缴警徽和配枪，这警察不当也罢。
金姐回家不久，上司就找上门来，好说歹说一顿劝。上司表示只能把金姐到这儿了，从此刻起，金姐只能孤军奋战。个屁！他立马找到短发姐，表示咱俩都上了偷偷犯罪课的当，既然大家目标一致，不如通力合作。金姐请短发姐跟踪西叔，短发姐大惊失色，这怎么行呢？这是侵犯隐私啊！西叔还有1个小时就到马拉家了。好家伙，感情他一直在追踪西叔，二人分头行动，短发姐盯死西叔，随着给金姐提供场外援助。金姐则连夜飞往马拉家，可终究还是晚了一步。西叔已经见到了小白。西叔开门见山说自己想要的只有录像带，只要小白供出和阿莲约定的会合点，自己就给他们签豁免协议，保证他俩夫妻团聚，免受牢狱之苦。小白不禁回忆起自己那4年的监狱生活，阿莲一旦被抓，将会面临更高10倍的刑罚。犹豫片刻，他终于答应亲自带西叔去会合点。在去往人民广场脱衣舞俱乐部的路上，西叔的八卦之魂突然燃烧，询问起小白：秃噜强和鸟哥是不是你杀的？见小白不回话，又问起10年前的意外杀人案和监狱大壮坠亡案。Todo el que te busca las cosquillas acaba con la cabeza reventada. Pues no me las busques demasiado. 小白和西叔抵达俱乐部，得到了阿莲给小白留下的口信，又掉头赶往秋菊家。花开4朵，各表一枝。这1个多小时里，阿莲反复尝试，可那个号码始终占线。秋菊怀疑是物理信号差，就带着阿莲去电话亭，却把写着号码的便利贴留在了屋里。刚到电话亭，阿莲就突然剧烈咳嗽起来。自己给自己打电话，当然占线了。这下真相大白，雇佣秃噜强打电话给阿莲设套的人正是秋菊。原来当年结案后，秋菊雇佣秃噜强调查杀害阿莲的托老板，想为阿莲报仇。但咱们都知道，郭老板早已石沉大海，结果只能不了了之。直到小宝找上门来，他才再次找秃噜强，给小宝详细说明当年的案件真相。没想到秃噜强翻阅资料时，发现现场那具女尸患有雄激素不敏症，也就是所谓的雌雄同体，根本没有生育能力。那小宝又是哪来的？答案只有一个：死者另有其人，阿莲尚在人世。秋菊无法接受被闺蜜欺骗和抛弃的事实，心态彻底崩了。她雇佣秃噜强和鸟哥四处寻找阿莲和玛利亚的下落，终于循着小宝的领养记录找到了玛利亚，也就有了当晚对玛利亚的袭击。可怜他以为秃噜强是来找录像带的，为了保守秘密，当场跳楼自杀。秋菊将昏迷不醒的阿莲和录像带塞进汽车，刚好和小白西叔前后脚。西叔将小白铐住，独自进屋。小白趁机拿到手机，给阿莲发去警告短信，让他不要相信西叔。可阿莲的手机这会儿已经断电关机，本人也陷入昏迷。尽管扑了个空，但西叔通过合影和水杯里残留的药物推理出秋菊将阿莲迷晕带走，还用便利贴上的手机号联系上了秋菊。西叔认为秋菊的目的是报复阿莲，便提议用阿莲最在乎的小白换自己想要的录像带。秋菊也同意了。西叔很快抵达秋菊藏身的仓库，这里曾经是托老板隐藏业务基地，如今早已人去楼空。西叔带走了所有录像带，暗自扣下了27号，留下一脸蒙圈的小白扬长而去。西叔悬着的心终于落下，那就一个痛定舒泰，唯一的污点就此消失。伴随着轻柔的音乐，西叔拨通了叶家时代的电话，汇报情况，马上就能回家和老婆孩子团聚了。我说你能不能先把录像带销毁了再高兴啊？果不其然，一位来车将他截住，来者不是别人，正是金姐。不久前，金姐终于降落，在短发姐的远程协助下找到了西叔。金姐无视西叔的威逼利诱，将他缴械铐在车上，这也就算了，可没想到他还摸走了27号录像带。警方的增援赶到现场，将2人团团包围。这下西叔终于慌了，即便他趁金姐取走其他录像带的时候，从储物箱里摸出那把手枪，也只是困兽之斗，总不能当着一群警察的面杀人吧？此时此刻，西叔想到的只有自己的女儿，女儿不能知道他都干了什么。这一幕勾起了金姐心中埋藏最深的梦魇，她仿佛又回到了7岁那年，面对父亲失去生机的尸体，抱着膝盖无助的哭泣。悉数伏法，但小白和阿莲还未脱离险境。金姐收拾情绪，向仓库驶去。仓库里，秋菊假意领小白去和阿莲会合，突然出手把他关在了隔间里。透过强化玻璃，可以看清外面的景象。阿莲从昏迷中惊醒，却发现自己被五花大绑，而秋菊正在为他梳妆。不久前，秃噜强通过匿名线人找到了阿莲，看到焕然一新的姐妹，秋菊打心眼里替她高兴。但很快，这份喜悦就变质成了记恨。凭啥你俩能重获新生，我就得遭受背叛，还被迫背黑锅，甚至得不到一个解释。因为一句抱歉，秋菊护了阿莲10几年，阿莲就是如此报答他的吗？突然间，灯光大亮，小白只能不断的呼喊，拍打强化玻璃，亲眼看着3名戴着面具的 VIP 客户步步逼近阿莲。关键时刻，金姐带队及时赶到，循着小白的喊叫声找到了交易现场，一枪打爆玻璃，赶在事情进行到最后一步之前，将3位禽兽全部拿下。警方见秋菊持枪而立，没有半点投降的意思，毫不犹豫直接开枪。骑了阿莲突然挣脱小白，冲上前去，被秋菊挡下了致命一枪，也偿还了这些年来背叛友谊的罪。随着秋菊被当场逮捕，昔日托老板的未成年卖淫案也在今日真相大白。负责调查此案的偷偷犯罪科成员西叔和小胡子先后死亡，警方认为秃噜强和鸟哥的死也和卖淫案有关。秋菊因为与这几起命案都有直接联系，被警方列为头号嫌疑人。
面见师太亲自来取录像带，但金姐一点面子都不给，表示这些录像带要是落在有心人手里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金姐将录像带交给了自己的上司，由他决定如何处理，也算是回报了上司对自己的信任。阿莲经过及时抢救，不光枪伤没有大碍，还幸运地保住了孩子。阿莲终于拿到了玛利亚的遗书，看到玛利亚独揽了杀害托老板的罪责，直到最后一刻都在保护自己，阿莲顿时泣不成声。经历过这次大风大浪，小白和阿莲的感情更加亲密，彼此之间应当毫无保留。阿莲终于有机会问出这几天一直困扰他的问题：小白究竟有没有杀害大壮？小白不加思索地回答：大壮的死只是一场意外，却要趁阿莲做检查的空档，心虚地调出了狱友的采访视频。看来大壮的坠亡还得打一个问号。秋菊突然提出要见阿莲一面，他知道小宝的下落。秋菊想要的很少，仅仅是尊重和爱，却因背叛对阿莲由爱生恨。可随着阿莲飞身为他挡子弹，所有的恨意都烟消云散。姐妹俩的手再次紧紧握在了一起。阿莲和小白立刻动身，前往秋菊提供的地址，去和女儿小宝重逢。可人都到机场了，阿莲反而开始犹豫，要是小宝发现阿莲的黑暗过去，感到羞愧自卑怎么办？要是小宝四处寻找阿莲的下落，只是为了当面请了他怎么办？好在小白其实展现出了温柔的一面，将妻子揽入怀中，劝他不要想太多，等回家休息一段时间，把伤养好了再去见女儿。案件看似尘埃落定，但还有太多未解之谜。秋菊否认自己让秃噜强勒索阿莲，大5万现金目前也下落不明。秋菊也并没有让鸟哥拍视频引小白入局，更没有杀害任何人。那么是谁杀了秃噜强和鸟哥呢？难道托老板真的没死吗？可玛利亚留给阿莲的信里坦诚是他枪杀了托老板。与此同时，警方也根据秋菊的口供打捞出了一具尸体，经过化验，这具尸体就是托老板，他是真死透了。另一边，法医实验室忙了好几天，终于修复了杀害秃噜强和鸟哥的凶器上的指纹，和秋菊的指纹完全不同。不过他们从警方的档案里找到了指纹的真正主人。小白和阿莲正在嫂子家里享受难得的平静时光，门铃突然响起。小白打开门一看，好家伙，又是金姐。等着枪上发现了自己的指纹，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，小白只能暂别家人和爱人，和金姐走一趟。正在这时，小白突然接到了短发姐的电话。他不明白为啥狱友要在警察追捕小白时说他在监狱杀害了大壮，这不是损人不利己吗？于是瞒着小白去了监狱。在短发姐的威逼和威逼之下，狱友终于说了实话。不久前，有人给了他一笔钱，指使他向媒体指控小白。给他钱的人不是别人，正是阿伟的父亲，所以枪上的指纹可能也是伟爹的杰作。真相如此骇人听闻，小白岂能坐以待毙？要是乖乖跟金姐走，不知道还有多少套等着自己钻。这一次，他要自己掌控命运。小白和短发姐会合，狱友拒绝出庭作证，现在没有任何证据能够证明是伟爹陷害了小白。小白只能铤而走险，拿上短发姐的备用枪，独自闯进伟家，不顾伟妈的劝阻，和伟爹当面对质。而伟爹早已报警，金姐亲自带队，警能打得哇哇亮。他从上司那儿争取来宝贵的1个小时，如果他拿不下小白，上司就要派武警攻坚。金姐赶紧联系阿莲来现场，只有他能劝住小白。小白陷入绝境，逃跑和自首都是死路一条，杀了伟爹也于事无补。眼看着伟爹就要离开，小白终于甩出了底牌。Empuje a tu hijo con ganas de hacerle daño. Todo lo que he hecho para joderte la vida ha sido poco. 在小白的激将法和伟妈的质问下，伟爹终于说出了真相。当年阿伟被小白推倒，以脑击石，当场死亡。即便法院判决小白是意外杀人，但伟爹笃信儿子的死不是意外，而是小白刻意为之。小白诚挚的道歉，在他眼里都是演戏。本以为时间能冲淡一切，伟爹也尝试去原谅和遗忘。但是当伟爹在医院偶遇小白的瞬间，他明白了，恨意早已深入骨髓。4年的刑期实在太短，他要让小白生不如死。伟爹从保险柜里取出一包钱，正是阿莲的5万现金。伟爹通过给阿莲做产检的医生，得知阿莲曾经生过孩子，却向小白刻意隐瞒。于是暗中跟踪阿莲，发现了阿莲和玛利亚的密会，还有玛利亚反差巨大的双面人生。伟爹便转而跟踪玛利亚。玛利亚坠亡当晚，伟爹也跟着秃噜强溜进学校，亲眼目睹秃噜强逼死了玛利亚。为了弄清秃噜强为何这么做，伟爹冒着生命危险，花重金雇佣了秃噜强和鸟哥。得知秃噜强他们在找玛利亚的好朋友冬梅，看完秃噜强手里的资料，伟爹立刻意识到阿莲就是冬梅。一个大胆的计划就此生根发芽。他顺着秋菊的计划做了一些小小的改动，让秃噜强以小宝生命为由，逼阿莲带着医药费来见面，又偷偷迷晕阿莲，给小白发去了阿莲和鸟哥的裸照，造成阿莲出轨的假象。正在这时，屋外传来了阿莲的声音。警方原本让他劝降，没想到他却让小白负隅顽抗，坚持到底。结果这么一闹，金姐争取来的时间只剩最后10分钟。小白看着无中的牙齿的特警，问出了最后的问题：秃噜强和鸟哥到底是怎么死的？伟爹一脸便秘的表情，还能咋死的？我杀的呗。原来秃噜强发现了伟爹的身份，居然向他勒索50万。两人在车里扭打时，伟爹失手打爆了秃噜强的秃头。一个老医生反杀了前刑警，我也是服了。伟爹显然也没料到，带着秃噜强的枪逃回家，看着儿子的照片，泪流满面。本想一死了之，可突然接到了鸟哥的电话，说他遇到了麻烦，让伟爹去酒店详谈。伟爹一听，天赐良机啊！他与鸟哥在地下道会合，先去了趟小白家，从车门把手上提取到了小白的指纹。再去地下道枪杀鸟哥，最后把小白的指纹印在枪上。可伟爹毕竟业务不够娴熟，指纹就印了一半。
法医忙活了几天才复原。这下大部分谜团都迎刃而解，韦妈对丈夫的所作所为失望透顶，说儿子在天之灵会以她为耻，打算带着小白一起离开。韦爹却突然叫住二人，别急着走啊，还有一个坑没填呢。还记得出手针对小白的大壮吗？他也是韦爹花钱雇的，目的就是在监狱里杀死小白。监狱里死几个人还不是家常便饭。万万没想到，小白服刑期间天天举铁，凶性大发，反向大壮之福。得知真相的小白举枪对准了韦爹。Dani, hijo, no lo hagas. Dani, mírame. 韦妈的原谅、阿仁的爱和金姐的信任，让小白获得了第二次重生。金姐连破2件大案，步步高升。韦爹则数罪并罚，住进了小白待过的监狱。小白无罪释放，亲眼见证了孩子的降生。他卖掉了律所，告别短暂的律师生涯，开始帮助那些刚刚出狱、对新生活懵懂无知的犯人。阿莲终于鼓起勇气和女儿小宝重逢，把女儿接到家里一起生活。他们都放下了过去的一切，去思考未来的可能。无罪之罪的故事也就此迎来了尾声。别急，还有最后一重反转。无罪之罪改编自哈兰·科本的同名小说，绝对称得上是年度最佳悬疑剧。短短8集故事，并不是简单的将一部电影拆分，而是彼此之间相互独立，又在情节上前后呼应。全剧没有一句废台词，几乎每一个细节都有浮现回收，用多视角 POV 的手法补全了主要角色的背景介绍，也从他们的角度不断丰满一切的真相。每个人都有秘密，当你揭开这重秘密的时候，会发现秘密的背后还有秘密。难怪有人说，看这部剧的过程就像是在玩剧本杀。本剧谜局看似复杂，其实是因为有跨越10几年的好几件案子彼此纠缠融合，又有怀揣不同动机的救火人在不同的时间里反复入局，再加上身兼数职的图鲁强和鸟哥，背景复杂的玛利亚和小白，使得原本清晰的故事成了一团乱麻。但只要理顺了其中脉络，就能很快理顺剧情，这就是剧本的扎实之处。当然，无罪之罪也存在一些不影响观感的小瑕疵，诸如战斗力不如老医生的警察，永远打不光的子弹，男女主飘忽不定的智商。韦爹最后的反转布局也颇有些拿了剧本看上帝视角的嫌疑。剧中也出现了很多无用信息，例如一开始的酒吧斗殴推小白进入战局的老哥，他渐渐酿成了后续一系列悲剧。导演甚至特意给了他一个特写，我的窥探综合症当时就发作了，还以为这老哥身上也有事儿，从头到尾都是某人的布局，可没想到这老哥就是个龙套，之后再也没有出现过。还有小白得知阿强向警方举报他，找上门去一顿连唬带吓，言语中似乎在暗示阿强在法庭上做了伪证，和阿珍一起合谋坑他。然而这条伏笔直到最后都没回收。最后再来谈谈无罪之罪的大结局。作为一部悬疑剧，最后一重反转的揭露至关重要，先前积累的情绪要在这一刻爆发出来。想想看不见的客人里，痛失爱子的老太太撕下面具的那一刻，有多少观众和我一样头皮发麻？反观无罪之罪呢，先是站在韦爹的视角，给观众来了个犹抱琵琶半遮面的起底，接着幕后黑手韦爹的身份轻易就被狱友爆了出来，非常之草率。更离谱的是，尽管前面有铺垫，韦爹一直对儿子之死非常愧疚，但当时的他明明已经立于不败之地，居然听了小白的一顿毫无含金量的嘴炮化疗，就出去自首了。我认为结尾可以改成这样：小白被坑进了原来服刑的监狱，韦爹亲自去探监，然后和那名举报小白的狱友来了个小互动，镜头歘一个特写给到小白，定格在他难以置信的表情，然后再以韦爹的第一视角还原事件的来龙去脉，这样的力度才刚刚好。不过未免也太残忍，缺乏人文关怀。韦爹的表现确实符合他的人设，相比于看不见的客人里那对夫妻，韦爹和韦妈的性格更加软弱，智商也明显低了一截。韦爹是个杀人以后，第一时间想到的不是毁尸灭迹，而是丢下尸体跑回家，甚至想开枪自杀，一了百了，让他摇身一变成为冷面酷哥，我也接受不了。至于这样的结尾算不算烂尾，只能说见仁见智。这时候有人要说了，韦爹的反转不是最终反转，小白的才是。拜托，真有人关心大壮到底是不是小白杀的吗？看了这么久，早就猜到了好吗？大壮追完案的反转，就像一顿大餐吃完，服务员才终于端上来的菜汤一样无味，最多能充当这么厚的彩蛋。不过总体来说，无罪之罪虽然没有吹得那么神，但满分100分的卷子拿到80分是绰绰有余了。除此之外，无罪之罪最大的创举就是继尼森的女儿、基努的狗、郭娜的快递、华盛顿的朋友之后，影视剧中又多了一个碰不得，那就是西班牙老头老太太的儿子。鸭子终于抽空把这个大坑填完了。以后还有什么想看的热剧，欢迎在评论区和私信告诉我。咱们下一个新坑再见，拜了个拜。喜欢我的解说，请按一个喜欢，也要记得点击右上角订阅我的频道。那么我们下期再会，拜了个拜。